疫苗陆续开打，这一波莫德纳疫苗也即将开打。汐止区施打地点除了卫生所之外，大部分都在秀峰高中的汐止疫苗接种站。不过和之前采取分区分里分流不同的是，这一波疫苗全面采取预约制。不过6月30号一开放网络预约，一大早网络就当机，好多人又或者是帮家里长辈要上网预约的根本进不去，不但公所里长电话接不完，就连议员白佩如服务处也接了不少。大家如果可以利用挂号的话，一来你选择的方式也会更多，然后二来就是对于整个公务体系的这个运作，也可以透过这个大家的资讯化呢，慢慢让各项的工作、市政工作可以回到正轨。那有一些 bug 的问题呢，我们已经有反映给市政府，那也会在下一期的这个，或甚至这几天就陆陆续续的来修正，希望透过这个全民的网络化呢，让我们疫苗施打的速度可以更快。昨天早上大概8点多那个其实马上就已经发现说，那个整个网络上那个其实是已经大塞车的状况。那我们整个公所含里长那个我们里干事们其实就大家都那个马上立刻接听电话也好啦，就是说或是帮民众那个咨询的这一块，我们通通都把它记录下来。那昨天一整天我们一共服务了986位的民众。网络塞车，汐止区公所也第一时间做出配套因应。汐止区公所第一天就接了将近1000通的电话，也协助民众预约，当中包括里长帮里民登记的加一加就900多件，件数和网络成功预约的不相上下。而这次针对新北市72岁以上长辈施打莫德纳疫苗，以汐止秀峰高中疫苗接种站来说，3天预计打3900人。以7月1号早上9点多来看，已经报名了2700多人，还有1200名的名额。要施打疫苗的民众可以赶快上网预约。这次打的是莫德纳，当然这一次那个在整个那个市府是采预约的方式。那当然我们这次还是呼吁大家说，先完成网络预约之后，再到那个我们现场。那当然也是建议大家以我们的指定时段，我们的建议时段，那个到现场来那个接受我们疫苗的接种。今天早上到目前为止，其实整个网络上的状况那个相对快速了，所以我们这边在呼吁说，那个还没有预约的长辈们，那家里的儿子啊、女儿也可以做那个帮忙，那个长辈来做个预约。新北市72岁以上长辈接种莫德纳疫苗，7月2号开打，连续3天采取预约制。汐止区公所也请民众依建议时间前往施打疫苗。记者陈慧玲，汐止采访报道。